之后，我可以直接做，大概知道。好，譬如说这样子。好 ，long stroking。好，然后，那你怎么知道有没有效？可以的话是当然是直接看。好，没有的话你就做几下以后，然后你确认一下。好 ，palpation 确认一下。那其实如果做久了，不用直接拉开，其实隔着衣服也可以感觉得到。好，然后要跟各位提一点的是，我早上有提过哈，不要傻傻的等一下，就是一直做，然后没有意识这样慢慢一直做，这样的话是不好的。好，这个很有效，所以我希望各位，你们今天既然来上课的话，要练习去抓你们的触感。好，你们手上要越来越敏感。那练习的时候呢，你们做的每一下，病患的身体都在变化，所以不要等到你做完以后，已经做了 over， 已经做过头了，病人都已经出现症状，你才知道哦，原来做过头。其实如果你够敏感的话，你在做每一下，它都在变，你都会知道，你都不用问说老师到底他今天要做几下。像我们学生刚开始在问说，老师他今天要做5下，做10下，我说要问你，好，今天这个 case 可能做5下就有效，明天可能要做15下才有效。可能这个 case 昨天做15下有效，今天做5下就好了，所以这不是用问的，你做每一下，病患都要告诉你，现在刚刚好。好，那早上有一些同学在做的时候，我在旁边盯着看的时候，我是说，做第1下、第2下、第3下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刚开始它原来是，比如说这边 SI 摸起来是紧紧的或干干的，做3下的时候，它开始变松了，开始变热了，开始变软了。好，甚至你摸起来它皮肤变湿了，好，有的同学感觉到变湿了，那样子就已经开始变了。如果你连续做3下，那个感觉都一样，没有再进一步变化，就要停下来。3下到5下应该就要停。好，所以你做每一下都在变了，然后不要告诉我老师我没有感觉。你如果有专心的话，一定会有。没有的人待会举手问我，好，我去确认一下。通常来讲，不会是个人他身体状况太好，所以你做不到。通常都是你有没有专心。那很多人会做不到，感觉是因为你的手很僵硬，你想说我要摸得明显一点，所以哦，这根地方你看像我手安尼要吐了，好，像这样一直搓，要下去，不要到这，不要到底，要出去。然后你们推的时候，那力量不要死的，到那个点就卡住了，要能够出去的力量。好，那勾，有的人说勾拉我不会，我说很简单，你勾的话，你如果是只有像我这样卡住，就没有。好，像这样卡住没有，你一定要出来。那力道怎么样勾？譬如说我要勾我的领子，好，勾我的领子，我这边要勾过来，就这样，就这力道啊，你能够下去就勾得起来。那很多人是勾住，哇，卡住了，因为你没有起来，懂意思吗？不要把它想得太难，就跟你在勾衣服一样。好，好，然后这边背式section这样做，甚至以这小姐来讲的话，她的尾椎可能要多加强一点。你有腰腿，其实隔着就可以知道。然后呢，真正的 CTM 啊，真正 CTM， 我们今天都是只有针对筋骨讲，其实真正 CTM 它有一整套来讲的话，这个可以对应到类似像中医来讲的话，可以对应到你的内脏、肝胆、好、膀胱内脏问题，甚至于可以对应到你的骨盆腔的部分，所以它会这样子，可以大胆的猜，你的妹子看不是很熟。好，那为什么这样猜？因为我虽然隔着他的裤子，可是他这边是有阻力的，知道是吗？你们待会跟他同一组的同学可以推推看，他这边其实，待会可以试试看，他这边是有阻力的，尤其是他的扣子这个地方是有阻力的，这个你不用担心我做完你摸不到，因为他的问题没那么快，他这应该比较成年的问题，对不对？好。所以安尼摸的时，会使算命啊，你知哦？啊，所以我们给他修正不让他走哈，他这个
永远都可以做的。而且左边不对称哦。对。好。非常明显。看我刷的样子就知道，对不对？啊。它两边不太对称啊。哎，来调节哈，它两边不一样大，两边屁股不一样大，好，所以它整个骨盆是有歪的，两边不对称，所以安尼绷腿在上面啊哈。好，好，早上还讲了说做自费对不对？屁股大小，屁股歪一边，安尼有好看吗？女生如果是要有曲线，安尼怎么好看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这样做不是只有做皮肤，好，让皮肤变漂亮。很多人喜欢那个 shape 要漂亮，对不对？好，不是只有大粒子变小粒子，那个叫减重。塑身是要变葫芦，对不对？尤其是像这种你需要局部雕塑的，局部雕塑除了一个可以靠肌肉力量的训练，譬如说像我们之前开的皮拉提斯那样训练以外，另外一个很多的这种会有下坠或下垂的现象，其实那个局部事实上是有水肿，好，然后有这些紧绷限制了它肌肉收缩，让它无法整个往上提臀的感觉出来，好，所以有时候不见得真的是脂肪，很多时候是这些水的问题，还有紧的问题，让它肌肉表现不出来，所以形状变。我们这样做完之后，再配合做一点点适当的肌肉收缩，那 shape 就上去了。好，老实说，我们的目标是为了健康，有健康以后自然就漂亮。可是很多人他只看漂亮，对不对？那你就用漂亮来跟他讲。事实上，后面的目的我们还是为了健康。好。好，然后，我们侧躺面对我这边，等一下开始拿毛巾拿了老半天，然后用走。来，毛巾怎么做？毛巾的话，你可以是直接隔着毛巾做，哦，这样子直接做，啊，当然隔着裤子这样就更难做哈，你可以是他裤子这样子直接这样刷，或者是像他的腿，我这样切一半，直接往下刷，力道就是像你平常在擦汗的力道，而且我来切刮呢，好，很简单，这样刷下来，好，那这位同学，来，我们如果要看膝盖的话。膝窝，如果要挑剔的话，膝窝外侧跟内侧，这边看起来就比较不理想。其实它的皮肤上很好，可是它的外侧跟内侧这边就稍微差一点点，这边也是一样的嘛，差一点点。所以你可以说是因为它内侧 hamstring 太紧，对。可是为什么会莫名其妙这么紧？有原因的嘛，啊，所以这个可以做，对，这个可以做很多哈。然后我真的要做的时候，上面也是一样，我可以这样子 stroking 这样下，这边哦，慢慢这样 stroking 下来，然后要很顺，不在乎快慢哈。如果不知道什么样的速度最理想的话，大概像我这么慢。那要这么慢的话，你 PT 你在做的时候啊，你的肩膀一定要松，好，所以你刚开始的话，先可以动动自己的肩膀，然后深呼吸，好，2、3次以后再做，那个力道会是刚好的。所以很多人手上没办法做得好，是因为你肩膀太硬，不是真的是这边的问题，好，肩膀松软就可以了。那所以你可以隔着手这样去做，也不会有汗的问题。那除了这样子以外，你也可以是把它弄得皱皱的，这样抓一团，直接这样擦也可以。那我就是像这样子抓，这样轻轻的带下来，也可以。好，外面是一样。那我现在在做的时候是沿着 hamstring 啊，就是这边下来，然后这边不是会这样分开吗？那我做的时候呢，
其实真正做的是要做肌肉和肌肉中间的缝，因为那水都会躲在这种缝夹缝里面。所以我刚下来的时候，你看我手掌应该是这样，这样子。我到这边的时候是有一点点这样下来，这边到这里的时候是有一点点像斜的，去刮这个沟槽里面这样刮。所以如果真的要夸张一点的话，下来的时候到这边这样子，这边到这里这样子，但是没有很夸张，大概只有刚刚这样弧度的1/10，所以你们看起来不明显。但是我做人自己有感觉，稍微偏一点点而已，你心中有那个概念就可以了。好，其实我已经多做了，两边的感觉，这边比较僵硬，比较中间骨厉害，两边凹的厉害，这边就白了，是吧？它这皮肤看起来颜色还有一点点，好像那苹果刚削完以后有点氧化掉，有没有？这边较白，比较像还没有氧化之前，差一点点啊。嘿，然后摸起来的质感，这边就会比较光滑细致。好，这边的话就还好。好，所以毛巾你可以这样子用，就这样抓。所以我不建议是对折的这样抓，就是平的这样抓。我比较建议的是这样皱皱的，因为皱皱的时候它接触的面会很粗糙，有凹有凸，所以那个会效果会更好。那我是利用这个毛巾，像这种毛巾，我们一般洗的毛巾，它上面有这种凹凹凸凸的粗糙面，比较不会就是说有那个触感的哈，要做出那个效果会比较容易。所以有的人如果你这个太黏太滑，会太容易带得动，有的人到这边的时候就会有点黏住卡住的，你可以用毛巾辅助。好，当然，先讲一下的吧。好，所以第一个到这边对吧？然后 IT